据说在日本有一种臭名昭著的怪兽，几世纪以来都被认为是恐怖犯罪的元凶。虽然他们个头如小孩般大小，但力大无穷，能将牛马杀死。他们生活在水下，甚至喜欢对儿童下手。倘若有小孩孤身一人在河边玩耍，他们则会趁机从背后进行偷袭，把被害人拖下水，吸食灵魂。日本是否真实存在河童呢？令人震惊的目击事件又是怎么回事呢？他们怎么从妖怪变成为神明的？相传河童最早诞生于东方的妖怪，这与我国黄河之神河伯有密切的联系。在战国时代初的魏国邺县，流传着一个恐怖的习俗，这里每年一到雨季，河水暴涨，洪水泛滥成灾，会夺走很多人的生命以及财产。为此，当地居民就会进行一场盛大的祭祀活动，当地的巫女会与河伯娶妻为由，串通各大官员肆意敛财，并通过牺牲年轻的少女取悦河童。随着时代的流逝，河伯有了无数后代，家族也壮大了起来。直到邺县到了一位名叫西门豹的县令，才将河伯娶妻的祭祀活动破除。相传在很多年后，有只河伯的后代来找寻河伯，只见他全身都是墨绿色，浑身都是粘液，并散发着腥臭味，身高大约3尺，有像青蛙一样的四肢，身上还背着一个坚硬无比的壳，头顶秃着一块，留着稀疏的刘海，被头发掩盖在下面的是一个盛满水的碟子，没有遗传到河伯的丝毫美貌。河伯见此非常嫌弃，便让他去其他河域居住，还不能声称自己是河伯的后代。后因为东方驱赶河伯的原因，便沿着江流而下来到日本。在东方，河伯是性情凶猛的妖怪，掌管河里的河神以吃人为乐。可河伯的子孙后代到了日本后，性情竟然温和了许多，形象也发生了改变。相传日本著名河童有两种形态，一种是龟形态，另一种是圆形态。龟形态的河童浑身布满了鳞片，留有胡须，头顶圆盘，背着一个外壳，手足均有腹板。而圆形的河童长有绿色的身体，大约有5-6岁小儿那样，可力大无穷，会拖人下水，喜欢与人掰手腕。相传他的眼睛与狗一样会反光，曾在《百鬼夜行》中有过记载，其形状如人，两目圆而黄，鼻子突出如猴，嘴大如犬，齿如龟，上下共4颗尖牙，头顶短发，赤色，额上有一孔，深约1寸，上有盖如戈，面青黑色，背色如龟，坚硬亦如龟甲，腹如龟板，黄色。传说中的怪物是否存在呢？河童目击事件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早在1991年的夏天，有人曾亲眼目睹到过河童。当年日本有所小学组织孩子2日郊游活动，带队的赖川老师在不经意间目睹了传说中的河童。据他回忆，当时他亲眼看见他在不远处的河里有个未知生物在移动，那模样神似河童。只见他全身都是墨绿色，身高差不多是60厘米的孩童，头顶光秃秃的，没有头发。当学生们看到这一幕时也都惊呆了。就在这时，老师掏出相机拍下照片，照片公开后轰动一时，当地人坚信河童真实存在，甚至当地电视台斥资发起了一场高额1000万日元悬赏的捕捉河童活动，有很多人都参与其中，于是河童大规模死亡，幸存下来的便偷偷移居到日本。据说后来有个名叫九千坊的人统一了河童，他经常带领着河童去村庄里惹事，凭着庞大的队伍和武力，村里的人都敢怒不敢言。此事被城主知道后很是愤怒，便找来河童最讨厌的山猿将其教训了一番。此后河童只好远离村民，独自居住在筑后川。同年6月30日，宫崎县西都市有个名叫松本的居民，他买东西回家后，发现自己家里的门被打开了，并且屋内空气中弥漫着一股腐烂的恶臭味。松本原以为家里进了一个穿劫而入的小偷，但通过仔细的检查后发现并没有丢东西。后来发现地上布满了奇怪的脚印，这些脚印大约长12厘米，宽10厘米，脚趾中间还有未知生物的连接物。更令人啧啧称奇的是，即使在夏天，他们的脚印还能保持湿润，竟没有出现变干的现象。通过一番仔细的检验后，发现脚印竟含有大量的氯化铁，迄今为止，在当地河岸依旧悬挂着警惕河童出没的标牌，当然不排除时刻警醒孩子水中的危险。但在相关研究专家眼中，河童确实存在，但并不像传言中那样变化莫测，而是自然界憨厚蠢萌的动物水獭。它们的形象和传说中的河童非常相似，再加上河童的体型特征早已深入民心，所以大多数人在远处看到水獭时，则会潜意识的与河童联想到一起，所以众多目击水獭事件就变成了目击河童事件。日本存留河童标本，这种与美人鱼相似的怪物真的存在吗？
实际上网上流传着很多合同标本的说法，相传在日本的瑞龙寺中有合同的标本，这一标本是当年渔民在打鱼过程中意外打捞上来的人鱼怪物。当地村民首先想到的是合同，但并没有当成人鱼对待，不久他死后便被人类做成标本。后来专家证明那只人鱼就是合同。视频播放的是一具合同的木乃伊标本，它的头顶有像盘子一样的明显凹陷，它有三根指尖长着蹼，标本体长约70厘米。这一具标本存放在日本九州的某家酒馆内。那这里为何有河豚木乃伊标本呢？原来这家酒馆的祖先曾在1935年发现了这具河豚木乃伊的标本，自发现起一直都供放在酒馆内。相传他发现河豚标本后，酒馆的祖先便交了许多好运。到底是什么好运呢？据酒馆现任馆主声称，他的父亲自从发现了河豚标本后就有了自己的继承人。如此消息一传十，十传百，那些求子心切的人纷纷前往酒馆，想沾着河豚的好运气。杰利米知道此消息后，来到一栋古老而漆黑的房屋中，他看到有具被收藏的尸骨。在他眼中，这具标本非常诡异，皮肤猥琐，还露出了骨头，不禁让杰利米头皮发麻，背后发凉。虽然看上去已经死亡，但是还是会给人一种他仿佛在盯着你看的感觉。而在日本东京的西祖寺，有件河童留下的物品瓶子，相传拿起这个瓶子就能够听到河水的奔流声。虽然这件事有些难辨真假，至于河童究竟是精灵鬼怪还是变异物种，我们无从考究。毕竟河童这种生物日本人都听说过，在日本几乎所有人都知道河童的传说。50多年前，居民在屋顶的盒子中发现了它，而且还有人专门为河童建造的一座神龛。虽然没有经过系统的检测，但出于人类对它的尊敬，至今将它供奉在这里，甚至人类常常会在这里献祭，从而保佑河童远离他们的孩子。